丹纳斯台风带来的外围环流是直接冲击到了嘉义东石的这一间科卷店，狂风灌进店里，是吓得客人大喊好可怕，店员赶快把铁门拉下来，结果镜头一转就看到冷气机被吹着跑。而另外在台南则是有王船绕境，结果遇到狂风暴雨，非常的克难，王船还立刻变成当遮风避雨的地方。 嘉义东石科卷店外，狂风暴雨，风直接灌进店里面，连铁卷门都关不了。店员先抢救冷气机，结果下一秒，冷气机居然被吹着跑。因为我们这边刚好是林东面啊，所以整个风就是会灌进来，风量跟那个雨量是会整个灌到我们整个内部的，打铁门下比较安全。丹纳斯台风袭击，风雨一阵又一阵，东石这摊布袋戏照演，但信徒全跑光。最新消息，哇塞，我已经感受到台风已经进来了哦！风雨中只剩供桌跟布袋戏，只能自己孤独表演。台南普济店王船绕境，却碰上台风大雨，路上行舟居然是狂风暴雨，超克难的绕境。信徒只能暂时把王船变成挡风遮雨的地方。预防那个酷热救护车来支援，那都用不到。现场也有发雨衣，但是有一些民众觉得就是这样子要去参与。南昆生代天府则是出现信徒大雨中进香，所有人撑伞，进场的天兵神将还穿上雨衣，让信徒看到有趣的景象。面对台风带来外围环流，绕境依旧，万万没想到遇到计划之外的狂风暴雨。记者侯国文、赖冠章、金宪中、林智慧，台南嘉义综合报道。我是陈志根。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督促我报道真相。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哦。